Hello， 大家好，今天来跟大家介绍一下什么是蝴蝶扣。那手表基本上就是会有两种扣头，一种就是我刚刚说的蝴蝶扣，那另外一种就是这种针字扣。那这种扣头通常用在皮革表带跟细胶表带，它的缺点就是因为它么字扣需要穿过这个孔，所以你常佩戴穿脱的话，它这个皮革就容易龟裂，就是你固定在哪一孔的话，每天这样子去折它的话，皮革比较容易龟裂，那细胶也是。所以很多人买皮革或细胶表带的话，会自己再去买这种蝴蝶扣，然后自己安装到皮革表带，这样它对皮革表带的伤害就会比较小，耐用期限就会比较长一点。那我们今天就是介绍蝴蝶扣有很多种，那有哪一些呢？那我们先来介绍一般的蝴蝶扣，它就是像这样子，然后就用力搬开。那新品可能就是会比较紧，但你不用担心，你可以很用力的开，因为它是白钢材质，所以不会说你很大力它就坏掉，你就稍微用力搬开。这个是一般比较常见的蝴蝶扣，那它也有这种小尺寸的，就是比较短的，它的开启方式一样，就是用力搬开就开了。那为什么会设计有两种？它里面的这个其实是一样尺寸，但是它就是插在这个搬开的头，它比较小一点。那它们有什么不一样呢？你看它里面的这个构造其实是一样，插在这一片，就是它的调节孔比较宽版的这个头呢，它的调节孔会比较多，然后这个比较窄的、比较小的这个，它调节孔就只有三个，然后这调节孔有7个。就插在这里。那调节孔有什么差别呢？就是当你收到手表的时候，如果你觉得尺寸只差一点点，你就不用拿去给表店师傅修改这个表带的格数，可以直接从调节孔的地方，就是让表带 长一点点、短一点点，可以利用这个调节孔的部分来调整。那像这种比较窄的，它调节孔很少的，这方面的优势就没有那么多，就是这种的调节的位置大概可以到2公分左右，但这一款可能就是一格就是不到 0.5 这样子。对，所以这两款的差别是在这里，一样都是一样的扣法。那另外呢，还有像这种的，它不是用搬开的，就是你收到的时候，你的表背如果是长这样，然后还有一个凹槽，你就是压下去它就开了。刚那个是用扳的，然后这个是用侧边压扣，这样就开了，这也蛮方便的。然后呢，还有是像这种，刚那是单边侧边压扣，然后这个是双边，就是你把它两边压下去，它就可以打开。如果你只压一边的话，它是没有办法开的，就是你要两手一起压。那为什么会设计这么多种呢？就是每个人的需求不一样，有的人可能希望很用力搬开它才可以开，这样它穿脱衣服的时候就不至于不小心去，可能有时候你穿长袖啊什么的去压到这个手表就会开了，就比较会有掉的风险。那做双扣呢，可能是你压到一边，另外一边没有压的话，其实它是不会开的，相对安全性也会比较高一点点。那如果有的人更单价更高的表，它甚至会做到这种，就是它虽然是用压的，你看我压了，但它不会开，因为它有做一个安全锁，就是避免人家可能穿脱衣服的时候不小心压到这个开关，导致手表脱落掉在地上。所以比较贵的手表它就会多加一个这个安全扣，它需要把扣子打开然后再压才会开。那以上我们介绍的这几款呢，都是属于单边的，就是算单开的，它就是一个方向开的。那
陶瓷表比较会有做双开的，像这一款是陶瓷表，然后它就会一压，但它是两边打开，这种比较多用在陶瓷表上，就是它压的时候也是从这样两边压下去，然后打开之后它是两个双门开，然后这种都是刚介绍的那些都是单边而已。那另外呢，细胶表的这个也是，就是我们之前会买细胶表，然后它是针形针字形的那个么字扣，然后我们就会去买这个，自己买这个蝴蝶扣回来，自己安装在这个细胶表带上，那它的寿命就会，我觉得也会比较好穿脱，因为它只要一般开压然后就可以带，就不用像么字形的针字扣要在那边穿孔比较麻烦我觉得。所以不管你是买针字形的那个皮革跟细胶表带，都是可以自行去加购这种蝴蝶扣回来自己安装。那购买的时候要小心，就是蝴蝶扣它也有尺寸的限制，就是看你手表的宽度，就是宽度要确定对才不会买回来无法安装。那我觉得它蝴蝶扣最大的优点就是它可以帮你避免就是皮革表带就是每天佩戴的那个折旧，就是你要弯折弯折皮带就会比较容易淘汰，那它可以如果换上这个蝴蝶扣的话可以延长它的寿命，而且戴起来也比较舒服，就是有的人这样子戴啊不小心会夹到肉什么的，我觉得每天这样戴蛮麻烦的，然后换了蝴蝶扣之后它更方便佩戴，而且戴起来也比较舒服。那如果你的表你比较珍惜手表，或者你的手表特别贵的话，建议你加买你买蝴蝶扣的时候就买这种，就是有一个刚刚说的这个锁，就是你必须把这个锁打开，然后开关再压下去，表带才会开，这样就是以防不小心去动到这个锁的时候它会手表会脱落，因为它有加一个安全扣。如果你很珍惜手表或手表特别高单的话，就可以选择这种的蝴蝶扣。那以上呢就是我们对各种蝴蝶扣的介绍，如果有没有介绍到的或者是想知道的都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给我们。今天就先这样咯，拜拜。